危险动作。我油门卡住了，油门卡住了，油门卡住了。哎，我加油，如果不会影响赛道的话，可能会先贴旁边一点。他油门卡住了，他油门卡住了。油门卡住了。那我们先把它推到右边去啊。好好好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边吧，对，往右边，往右边。到那边嘛。哎，右边。右边进那个轮胎墙后面那边就是柏油地哦。那里啊？柏油地那边。右边，右边，右边，这边这边尽量。右边对，进去。赛道旁边那个草地就好了。啊，这边。啊，油门卡住超危险的。啊，对 ，OK。OK。尽量。OK，哇，再玩转，再玩转。哦，刚刚那油门整个卡住，差点那个，真的。降下去。